整个水面鸭子都不敢待。风平浪静，挥动的水草下都暗藏着巨黑的身影。话音刚落，猎物就疯狂的捕食。我操！就这么一抖，我就感觉这鱼绝对可以吞下鸭子。我操，这个更大！我操！别动，别动！鸭子没吃到，惹得一身泥。别动！别扭了，别扭了！让我走，好不好？哎，老实一点。哎，对了，对了，对了 ，F 叉 ，F 叉，牛逼 class！ 这货多了不说。六斤大地，六斤大地。